在中世纪的意大利，一个叫维罗纳的城市里，一对叫罗密欧与朱丽叶的恋人，在爱情女神的指引下相知相爱，他们注定是命中的情侣，奈何命运却将他们的爱情推到了悬崖。为了爱情，他们冲破家庭束缚，向封建世俗宣战。为了守护忠贞的爱情，他们用自己的生命让爱情永恒，用生命宣誓爱情，演绎了一段千古爱情绝唱。维罗纳的一座大庄园里，伯爵开普莱特正为女儿朱丽叶的生日举行盛大的化妆舞会。邀请朱丽叶一起跳舞，两人一见倾心。朱丽叶独自来到阳台上，思念着方才打动她芳心的罗密欧。朱丽叶对着月空倾诉着对罗密欧的爱慕。
此时罗密欧正站在阳台下，听见朱丽叶的倾诉，罗密欧情不自禁攀上阳台，对朱丽叶表白自己的爱慕之意。在教堂悠扬的钟声里，劳伦斯神父见证了这对年轻人终身的爱情，他们在神的保佑下结为夫妻，鸟儿为他们欢歌，天使为他们祝福，此刻他们成为世上最幸福的恋人。伯爵得知他们结婚的消息，拼命地阻扰，想尽办法要把他们拆散。
开普莱特伯爵把朱丽叶关在庄园，并且把朱丽叶许配给帕里斯伯爵。朱丽叶伤心极了。由劳伦斯神父解围，神父给了朱丽叶一瓶卤水，喝后可以像是死了一样。他一口饮下卤水，竟在与爱人罗密欧的相聚。罗密欧得知朱丽叶的死讯，来到朱丽叶的墓前，望着心爱的朱丽叶静静地躺在墓室中，悲痛万分。悲伤绝望的罗密欧喝下了毒药，倒在了朱丽叶的身边。
苏醒过来，发现罗密欧已经死在自己的身旁，朱丽叶心都碎了。她无法离开罗密欧，就算死也要永远相依。她拿起一把短剑，狠狠地刺向自己的胸膛，要去另一个世界与罗密欧相会。在失去儿女之后，两家的父母才清醒过来，正是他们的仇恨带给了这对爱人的不幸。可是一切都已经晚了，从此两家消除积怨，并在城中为罗密欧和朱丽叶筑了一座金像，永远纪念这对相爱的情人。在金像下开满了美丽的玫瑰花，那仿佛就是罗密欧与朱丽叶相依在阳光下，为人讲述他们的爱情故事，讲述他们的幸福。谢谢台湾永丰团队所带来的罗密欧与朱丽叶。